巴黎奥运会混双乒乓球项目的金牌终于是产生了，中国队不负众望拿下了这枚金牌，来之不易。首先要恭喜王楚钦与孙颖莎。其实通过这场比赛来看的话呢，大家能够明显的感觉到王楚钦在这场比赛里边的波动是比较大的。能够赢下来靠的是他状态好，包括输的2局他自己的失误也是比较多的。其实这是混双项目的一个特点，往往男选手承担着更大的责任和得分的重任，因为他们的力量、速度是要远远高于女子选手的。因此在混双比赛里边，赢会赢在男选手这边，输同样也会输在男子选手这边。所以不仅仅是咱们国乒组合的王楚钦会出现波动，你仔细观察对手也是问题出在李相植这边因此没有必要过多的去苛责王楚钦但是我们要明白一点，这场比赛在整个比赛的过程当中孙颖莎的稳定发挥也是比赛拿下的关键。特别是作为已经有了一次奥运会比赛经验的孙颖莎来说，她更像是这个组合里边的大姐大。我们知道混双比赛只有1次暂停，所以说大多数时候当运动员在场上面对一些突发情况，尤其是心理出现波动的时候，是需要彼此之间相互进行鼓励来度过这个难关的。而在这场比赛当中，我们通过现场的收音和画面能够明显的感觉到，孙颖莎明显是承担着在场上稳定2个人情绪的这样一个作用的。我觉得这主要来自于2方面，一方面就是前面提到的孙颖莎有过一次奥运会的比赛经验，所以在这一块上来说她的心态会更加的平和一点。第二一点就是孙颖莎能够以一个相对平常的心态来对待这枚混双金牌。大家都知道混双金牌对于中国乒乓球队的意义，这是中国乒乓球队历史上第一次拿到混双的金牌，上一届奥运会我们丢掉了。通过赛前的采访，你就能够明显的感觉到王楚钦真的是非常非常看重这次比赛的。他在比赛前就说了，愿意用生命去换取这一块乒乓球项目的金牌，而在比赛结束之后，他又再次强调了这一点。这是一个好事，说明他全身心的投入到了这项比赛当中，但同时也说明王楚钦这根弦绷的是非常紧的。如果说孙颖莎也是抱着这样一种心态去应对这个比赛的话，打得顺了还好，一旦打到逆风球，比如说像第2局和第5局的情况，那就比较麻烦了。那通过赛后的采访来看，孙颖莎其实是非常平静的，这样的心态再加上王楚钦比较紧张的心态，双方一对冲就显得非常的不错了。所以我们在比赛的过程当中能够明显的看到孙颖莎多次在王楚钦出现失误的时候主动跟对手去沟通，去配合，去解决这个问题，让王楚钦尽量把这个心态给平和住。尤其是第6局比赛这可以说是中国组合在整个比赛当中打得最为艰难的一次第6局。此前2次第6局像8强打林允如和陈思雨，当时赢得非常轻松，11比3。昨天打的这个第6局中国队虽然被韩国组合咬得很紧，但我们始终处于领先的地位。但今天的这个第6局，眼看就要拿到金牌的时刻，王楚钦还是急了中国队是一路落后到最后时刻才去完成反扑的。王楚钦最后时刻那几个球的反手拧拉，真的是非常有当年张继科的风采。那是谁让王楚钦从失误频频到找回自己的状态呢？还是孙颖莎。而且在比赛结束之后颁奖的过程当中，也能够看到孙颖莎真的是非常的有意思她竟然是在指挥颁奖嘉宾国际乒联第1副主席刘国梁站什么位置去拍照。所以说现在的孙颖莎虽然是一个00后的球员，但是她场上这种沉稳的气质，在未来绝对担得起中国女队精神领袖的位置。